台语字真趣味，乡亲啊，原来暗散病，台语安尼写暗散病。华语的隐疾难以启齿的病，台语讲暗散病。伊有带一种真歹势讲的暗散病，因为带着袂当互人知的暗散病，伊拢唔敢交查某囡仔讲亲情。若干那暗散这两字，是咧形容所在阴森森，迄个所在真暗散，互人会起鸡母皮。暗散的暗，下暗，今天晚上；明仔暗，明天晚上。尾暗啊，或者是暗头啊，就是傍晚。过来暗眠梦，黑漆漆。有一句俗语：做公做假暗眠梦，做妈做假叫唔敢。讲咧欢喜做阿公阿嬷，也毋过囝儿出外去讨趁，甲这个孙仔拜托互阿公阿嬷来照顾。这孙仔活跳无死赢，爬悬爬低撞来撞去，是甲阿公阿嬷立假暗眠梦叫唔敢。另外，阁有乌天暗地，昏天暗地，外口乌天暗地，入要落大雨啊！阁有一句先民的养生长血寿之道。暗顿减食一口，活甲99。今仔日的台语字暗散病，实在真趣味。